这次巴威台风带来强风豪雨，让宜兰大同乡以51线发生了巨树倒塌，警方紧急封路协助抢通。另外，基隆也因为10级强风吹断电缆，警方也封锁现场警戒。 远警手拿着树枝帮忙清运，后方挖土机也在忙着抢通道路。与此同时，雨还下个不停。而就在刚刚，道路还是这个模样。 道路被坍塌的树木挡住，人车难以通行。巴威袭台，宜兰狂风豪雨成灾，大同乡以51线道路就出现巨树倒塌灾情。由于路段是交通要道，加上暴雨导致视线模糊，警方担心还会有落石危险，立刻赶到现场交通管制，同时协助抢通道路。而在基隆也有一起电缆线因为狂风意外掉落的事故。 断裂的电线从上方垂落，再往前看，还有松脱的线摊在地上。 连上方大神弓也被强风硬扯下来，掉到地面，尾端塑胶壳破损。电线半垂，甚至还像秋千一样在跟着风吹左右摆动。基隆今天吹起强风，风势甚至一度达到10级。中正路东海街口的电线就因为风雨过大被吹断，警方获报后立刻赶到现场。意外是否影响到周遭居民用电，还有待厘清。巴威过境，各地灾情频传，风雨过后的修缮恐怕也是一场硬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